不是保时捷买不起，那不是因为宝马更有性价比。是谁？是佳佳的啊！一看这个小红花，认得了，认得了！我的互联网好朋友是佳佳的，可不就说嘛，数码，你说哥。哎呦，我一个平平无奇的买车小姐姐，真是！你们以前啊，看我们在保时捷直播的时候啊，佳佳在前面直播直播，后面转一圈全是领导，那来了宝马啊，直播直播呢，后边一圈倒是他们几个不敢出镜了，他们也不敢出镜了，就担心我在现场跟你们胡说八道来着，不敢出来了。但是你看上面这一溜，带着黄色小书条的办公室，这里边都是。老板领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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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领导领导领导，然后才有楼下一个我，就是用一个原因的。所以你想看的车型呢，我安排人单独带你看。这个就是上面有对策了，下面出政策，上面下面咱们得呼应好，而且我还不能让你吃亏的。你现在联系我购买展厅里面的现车拿车价格，你就可以全网去比了，任意一个平台额外给你多优惠10000块钱的，那不还得是我们宝马宝越型 i5 大概多少？以我的经验 i5 车型也得到了40+50+预算了，因为那一个车子你看啊，那个 L2 自动驾驶有没有？有 L3 自动驾驶有没有？我去，宝马现在电车真是玩明白了。宝马车子听说了吗？都听说了吗？昨天新闻都听说了吗？玩明白了。而且整个内饰变得七系同款的环抱式光带了，主持氛围灯，然后带 ID 8.5的人机交互系统，那全部都革新升级了。后排还带家庭影院模式的改了。那你是谁呀？你凭什么卖给我宝马车子？我凭什么得找你买？我是你的互联网好朋友，线上就认识我那么一个人，买宝马车子联系佳佳不吃亏的。 X5 现在给您做到车价做到60+了， M2 有没有？有的，新款的，那必须是新款的。 M2 那个车子设计的那真是，那简直看起来那车子就是零风阻，他怎么能设计一个车子那么合情合理？零风阻有风阻吗？没有风阻。为什么没有风阻？该没有的都没有。它那个前脸设计的明显就可以减少风阻，风导流直接向后，而且向后有尾翼翘起来的那个，像压尾巴一样的后备箱，像压尾巴一样的。为什么那样设计？风过去给你一个巧妙的下压力，你不用翘尾翼的时候你已经抓地力强了，后备推背感一上来劲儿，咱们就出发了，别人还在那展示尾翼呢，我翘个尾等等，我等不及了，你已经出发了。这个就是 M-Power 流线型设计，设计感强，风阻减少的小，而且直列六缸摩擦力又小了，做工全给你的车子输出动力了。三系现在卖多少？卖22万起。 i3 22万起啊！如果你买纯油的三系呢，现在你买到320啊，咱们价格是在24，还有更高一点的到27，不再高不过是30万预算了，30万预算也能买到三系了啊！三系的车主，您看这儿联系佳佳怎么样？这样子20-30万，我买上一台三系，当上尊贵的宝马车主，我不需要 M-Power， 但是三系有那大标，有那齁老大的车长，还有整车的车身稳定性，车宽比做得好就可以了，就赢得人心了。那我要买，怎么联系？这个地方，哈哈。我为什么老点小风车？那我还不是担心你们哥们几个联系不到我，我想买一台三系嘛，我着急呀，佳佳，快告诉我怎么买吧，麻烦您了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小风车里面11位的号码，您懂。沐浴乳和香香皂，今天有哪个好？毛巾羽毛上压压，水温刚刚好。泼泼水来搓泡泡，今天真是美妙。大声唱歌扭扭腰，我爱洗洗澡。淘汰了。